又是大家非常期待的明星应援色火星印，我入手了一个新印章，好好看。顶个赞，把你 idol 的应援色留在评论区吧。那我们先从王一博开始。黑色，绿色，这个颜色像有魔法一样，倒得远一点。我第一次做这个配色，我觉得有点被惊艳到，像那种下大雪的圣诞节，就很浪漫。然后呢，是这位小姐妹，深粉色加浅粉色，再加一点黑。来看一下这一个会碰撞出什么样的火花吧，有点期待。这个有点不那么圆，但是我们先给它上一下颜色吧。今天的配色都很复古，是怎么回事？好看，就是不那么圆。再来一个宋亚轩的天空泛蓝，奶乎乎的，好喜欢这个渐变的感觉，期待一下做出来的效果。这个好特别哦，是不是有点宫崎骏天空之城那一种童话故事的感觉？我最喜欢这个。再来一个刘耀文的耀月银白，好像有点九尾银狐那一色，看一下做出来是什么样子。看起来是一个蛮高冷的配色。 Nice， 谢谢。好多人说易烊千玺的红色，我上次做的那个不好看，今天我要自己调。咱们自己用蜡笔调一个大脑红，绝绝子，好好看，这让我想起小红帽这个配色。再来一个男团的破晓色，红色、蓝色、橙色，哎，这颜色可以哦，我好像没有搭过这种颜色，有点好看。这配色真的很绝，我觉得它什么都不涂，这样子就非常好看了。这些配色真的好神仙哦！再来一个陈立农的粉加蓝加紫，行，这个颜色也是很神仙的。倒圆一点，希望留出来的效果更好。真的好看哇！你们的配色绝了绝了，我真的是爱上你们的配方了，我真的彻底爱上你们的配方了。大家没事有空的话就多帮我留点言，多留下你的配方吧。